其实这很明显就是一种地域歧视，北部人怎样，南部人怎样，人不是可以这样划分的啦。以前不是也讲柯文哲讲说南部人过得很苦吗？对啊，结果现在有一个南部人过得很苦粉丝团，每天登个照片，哇，南部人吃多好，然后多便宜这样。我是苦在哪里？苦在你们吧。那我想我回去我就做一个南部人爱打架粉丝团，然后看到我们都相亲相爱啊，这个彬彬有兄友弟恭，对啊，简直莫名其妙。赵少康不是有犯错吗？一共吼。北部人爱玩 gay 啦吼，啊南部人吼爱笑他吼。那之前呢，侯友宜到台南去吼，他们说台南人无目睭，好你是台南咖喱的子弟对不吼？来你怎么样来看？这个从赵少康的谈话，你就让我们又回想到1994年、93年、92年那个年代，赵少康第一次讲说，请本省精英、中产阶级要注意。赵少康擅长用本省、外省来切。用台北跟南部来切，就他有一个刻板印象说，哎，台北首都驚城这里的人长怎样？哦，下杠哦，下杠这个字其实是很贬义的词，下杠的人是安怎？就是说那个南部的人，在他们的印象中，如果回到1994、1993，然后就会想到说，哇，一群可能拢食槟榔的啦，哦，然后穿身拖鞋啦，啊。老人拢穿吊架，然后路边坐了就开始吼，不饮一个啦吼，食一寡，食迄个切一寡小菜，就那种感觉。所以赵少康说：“哎，台北，他的意思很简单，他说台北都是比较文言的、文雅的啊，就嘴巴骂一骂啊。可是呢，南部的是卡来丘来，其实这种是蛮严重的这一个歧视啦哈。我觉得他会用出这种文字，大概基本上是一种。”歧视的概念，其实这很明显就是一种地域歧视啦。北部人怎样，南部人怎样，人不是可以这样划分的啦。以前不是也讲柯文哲讲说南部人过得很苦吗？对啊。结果现在有一个南部人过得很苦粉丝团，每天登个照片，哇，南部人吃多好，然后多便宜这样。我是苦在哪里？苦在你们吧。那我想我回去我就做一个南部人爱打架粉丝团，然后看到我们都相亲相爱啊，这个彬彬有兄友弟恭，对啊，简直莫名其妙。礼义廉耻。刚刚你讲到那个哈。我就想到，为什么人会不经人家同意用别人的照片，而且一再的用，跟他讲了他也不听，还在用。桂雅最清楚。哦，诈骗集团不用诈骗，诈骗诈骗集团是不是？诈骗集团用你的照片啊？对，你去检举啊，去怎么否认他还照用？真的，所以朋友，你这作风就是诈骗集团的作风嘛？对不对？你这个。因为侯友宜其实我们不要说他是那个，他就是一个包草嘛，他就包着草哈。然后呢，本来也没有什么两岸国防外交的主张。那自从所以他的民调为什么国民党深蓝不肯归队，不肯支持他？等到他承认九二共识了，问题是你的九二共识莫名其妙是中华民国宪法的九二共识，中华民国宪法那就中国大陆就属于我们了，还共什么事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就开始接受什么哦，有重启服贸，然后你就开始接受服兵役四个月。现在不敢讲，可是赵少康有说啊，战斗蓝的政见你都要接受啊。赵少康就是说四个月啊，所以你完全你就是一个亲中的家伙，然后你还不承认，结果自己不小心说出来。他是不是那天不是讲吗？我亲中啊，没有，我亲美和中，你亲中不是我们讲你好不好？谁讲你 ？NCC 讲你 ，NCC 讲候选人。赖萧佩抗中，这个侯康佩这个亲中，柯云佩亲中，是 CNN 吗 ？CNN 是 NHK 吧？是 CNN 也写，好，日本的媒体也有写 ，BBC 也写 NHK 也写，甚至我跟你讲，连那个半岛电视台都这样写。这是你是世界认证的亲中，亲中也没有什么丢脸的，没有什么好怕的。你们不是很怕去中国化吗？那你就亲中嘛。而且你亲中亲到最好玩是，你还被柯文哲说你亲中，那个世界上最亲中的人说你亲中，那你真的是亲之又亲，亲的不得了了。那你亲中就亲中，你就不要假装跟美国好嘛。挡美国，挡我们跟美国买国防预算是谁？挡美猪的是谁？对不对？都是国民党啊！对，一天到晚说美国不会救我们的是谁？不就是你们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你不要再装了。你要的话，我是建议啦，尤其是李威德，
啊，如果葛莱仪李德维，啊，李德维，我今天怎么一直讲错话？如果只有一两万人认识他的话，那你那么在乎干什么？对不对？那你为什么你要用他的诈骗？换句话说，侯友宜，你去美国搞了半天，你唯一搞得到诈骗就是那个台湾很少人，只有一两万人认识的李维德、李德维的照片吗？对不对？这莫名其妙。我建议侯友宜，你换一张照片。我建议你最好的人选，你可以po一张你跟季新吉的合照。那也是 P 图的啊 ，P 啊，因为季新吉是最亲中的，第一个亲中带头亲中啊，所以你跟着去就对。所以这是侯友宜，然后再来讲赵少康，赵少康派什么军事观察员？你有一点点常识就知道，世界上任何国家军事观察员都是互派的。没有说，欸，你派来我家，啊，看我的东西，我不能看你的。我说不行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打他，他不能派过来。所以你到时候派，就是说到时候我们就看到我们的国防部带着一堆中国的官这个军人，然后开车上乐山基地哦，哎，教官的乐山基地，哦，你参观起来，哦，不寒而栗。对啊，是不是？你就想到这太可怕了嘛？那难道说中国是傻瓜？好好好，没关系，我们给你看。其实也不用看啦，中国所有的飞弹基地、所有的编制、所有的人员，连他们的厨师的名字都已经美国公布了，不然才会那火箭军机司令全部下台嘛。所以这是第一个离谱的地方。第二个离谱的地方，说什么房贷？这个房贷这个事情，我要很认真、严肃的讲一下，各位年轻朋友真的不要上当。因为1500万这件事情，你一个月付一两万可以，可是你付了五年之后，你剩下25年，因为前面五年25年要还1500万，因为前面只还利息嘛。对，1500万25年还本利，一个月还67000块。嗯，请问你还一两万的人，你什么时候会忽然跑出有六万七千块可以来还？得小啊！所以那个时候你的房子就会被法拍。甚至你这个钱，可能你这个房子还卖不够那个钱，你还会变成你没有信用，然后法院还可以每个月去扣，这个银行可以每个月去扣你薪水的一部分，这是非常可怕的事。那赵少康乱讲什么？不用怕嘛，房子一定会涨价的。问题是你闭锁10年啊，五年后就算房子涨价了，问题是我不能卖啊，然后我付不起贷款啊，所以你在害死人，而且你还要害这些公股银行承受这个呆账，所以这个赵少康真是祸国殃民。然后再讲说飞弹造越多越好，哎，飞弹造越多越好，是谁不给放飞弹的？我们那时候说要放飞弹，有没有？哇，那个韩国说，哎呀，左营不要放，我们哪里云林的说我们不要放，对，啊，你们都不要放，飞弹放哪里？放山上，放玉山。赵少康他家的。对啊，莫名其妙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觉得说，这一些人这样子的胡言乱语，这个已经不是立场，这也不是党派的问题，大家自己仔细的去思考，说这些事情不管对蓝对绿，对所有的民众，这些事情是对的吗？这些事情是有利的吗？这些事情不是在害我们吗？川哥日理万机啊，今天是忙什么哈？我们录影的时间单立单挂包，还是为什么？今天是那个民进党34位不分区立委全部到齐。跟这一个赖清德和萧美琴一起拍了一个宣导片，然后强调这个民主啊，强调这一个健康。难怪你今天穿的也不一样了哈。好，那我请教哈，我们刚刚呢顺着讲到有关于民调的这一块嘛哈，那其实我们看哈，因为犯错的部分呢，赵少康不是有犯错吗？一共哈，北部人爱玩 gay 啦哈，啊南部人哈爱笑怕。好，那之前呢侯友宜到台南去哈，他们说台南人没目睭，好，你是台南咖喱的子弟对不哈？来，你怎么样来看这个？从赵少康的谈话，你就让我们又回想到1994年、93年、92年那个年代，赵少康第一次讲说，请本省精英、中产阶级要注意。赵少康擅长用本省、外省来切，用台北跟南部来切，就他有一个刻板印象说，哎，台北首都京城这里的人长怎样？哦，下杠哦，下杠这个字其实是很贬义的词。下杠的人是安怎？就是说那个南部的人，在他们的印象中，如果回到1994、1993，然后就会想到哇，一群可能拢吃槟榔的啦，哦，然后穿身拖的啦，啊，路人拢穿吊嘎的，然后路边坐了就开始啊，不要啉一个啦，吼，吃一瓜，吃迄个切一瓜小菜，就那种感觉，所以。赵少康说：“哎，台北，他的意思很简单，他说台北都是比较文言的、文雅的啊，就嘴巴骂一骂啊。可是呢，南部的是卡来丘来，其实这种是
蛮严重的这一个歧视啦，我觉得他会用出这种文字大概基本上是一种歧视的概念。那至于民调，我现在看这些民调其实对我来说都是起起伏伏啦，也没什么跟你说啦，赖清德的民调要破40%，而且稳定的破40%，现在看起来也很难，稳定的破40%哦。像这个美丽岛民调它是两次的破40%啦，啊，就是说这个民调看起来它有两波的民调是破40%，最后还是回到35%、36%、37%这个范围，所以这个赖清德大概就35%到40%里头摆荡了。那侯友宜大概就会在30%到35%啊，所以他们35%是一条很重要的线了哈。那柯文哲大概我判断柯文哲应该在20%左右了，嗯，再低也，就是你柯文哲要低到什么13、10、21%那个其实都很难的啦。所以这三个哈，现在我发现大家的这个阵营的这个打法，大家都渐趋保守了。因为现在只要谁犯了错，哦，那个票就可能会雪崩。哦，譬如说刚刚讲那个赵少康，他再去南部再讲说南部人比较爱学怕，嗯，哦，这对南部人来说就是一个贬义呀。对，嗯，那因为我们这最近在南部的浮选，我常常问那个民众说，你敢知道国民党提名什么人？现在越来越多人跟我说赵少康，越来越总统，越来越跟我说总统是赵少康，就是吗？他们是啊，对，就是说南部有这种概念，哇，那可是赵少康的，那想那个赵少康的算了，嗯，虽然国民党是提名侯友宜，可是变相对来说，那赵少康主导锋芒太露，对，比如说他现在去学校，然后又搞一些这个让他去的，哦，那个学校就是很民主。那不让他去的，不让他去原因很多呢。你知道那个大学生的社团办的，借学校的场地，各式各样的组合都很有可能。你不能说我没去就代表说哦，那个国家公权力介入。那比如像那个阳明山上的文化大学，你觉得文化大学的董事会听教育部的，还是会听那个董事长的？对不对？就是这种概念，我觉得现在连学校其实都很难介入这一种学生办的活动，因为基本上学校哈，那么收钱要都好啊，也管理上面人在这办，学生来办活动只要缴钱，嗯，场地费就好了。对，然后而且因为不是政党来的，对，是学生某一个学生社团去邀请的，去邀请的，那邀请言论自由嘛，进来里头要讲什么，那也是那个学生社团的这一个事情，所以我是觉得像赵少康现在的这一些每走一步，都可能会犯错。那像对赖清德跟萧美琴这个阵营来说也是一样。那柯文哲最近的这种这个谈话又开始有一点啊，又开始好像快出包的那种感觉啊，哦，这个都会在这个民调上啊，瞬间的啦，就大概一两天瞬间会起起伏伏，但是要大量的往上往下，其实这个都很难，除非真的是犯了非常大的错。那个赵少康去演讲的事情，我补充一下哈，因为绝对不能说是谁什么国家机器介入，因为你仔细去看，有些是学校答应，学生反对哦，嗯，学生说我们不要政治，不要走入校园，嗯，有些是学生邀请办，学校说我们行政中立，我都不请，嗯，所以麻烦你赵少康找到说哪一个学校有让赖清德让柯文哲去，然后不让你去，你再来讲这种话，否则你就是不负责任，张口乱咬人。